是10月17号。10月17号，我想重点跟大家谈一谈呢。这几天海外不少的自媒体谈论的一个重要的话题就是习近平大权旁落，而且很多人的分析都认为呢，新的总书记或者是新的总理都已经即将出现。当然了，每一个在海外的人观察中国的时政都有不同的视角，每个人呢可能都有不同的信息的渠道，但是对于这样的一个传闻呢，我得到的信息这是不靠谱的。我得到的信息呢，习近平呢不仅呢没有失去权力，而且他对内部的管控已经比过去更加的严厉。也就是说任何的权力都还是高度的集中在习近平的手上。但是外界表面上看起来好像现在发生了一些变化，而且呢感觉好像有要恢复集体领导的这样的一种方式。没有错，这是习近平现在面临的国内或国际上的压力。国内我们这段时间一直我再跟大家强调一点，经济问题一直没有找到很好的解决办法。不像在疫情期间，全世界都把这个真金白银送给中国，而且呢使得中国的出口出现了一个井喷的这样的一个行情，也就是说躺着赚钱。所以那个时候习近平是有底气的，所以那个时候战狼外交也是如火如荼。尤其是外交部的发言人也好，外交部的王毅部长也好，在国际上可以说是这个对西方这些外交官来说话都是呢眼睛不再是仰视他们，而是在俯视他们。这样的一种感觉呢，全世界也都看得到。这种变化实际上是非常明显的。但是现在不一样了。我去年写文章的时候我就提到，疫情之后中国的出口肯定会面临着巨大的冲击。这种冲击是方方面面的，既有疫情期间整个西方国家他们自己的供应链停摆，或者是呢他们的这个生产受到了很大的影响有关。更重要的是发达国家已经清楚地意识到，供应链不能再继续的维持现在的这种状况，必须要有新的突破，那就是必须要寻找新的这个产业供应链。那就是我们看到现在的供应链已经出现了转移，而且这种转移的速度是非常之快。在过去看来这是不可思议的这样的一种转移，但是现在已经呢完全的在摆脱对中国的这种依赖。还有一点我们看到更重要的，那就是呢在国际上呢，因为这几年中国对俄罗斯的大规模的援助一致呢它没有完全的公开它还是呢在遮遮掩掩还是在呢支支吾吾。他也没有公开的承认给俄罗斯提供了大规模的这个军事援助，或者是呢其他的援助。实际上俄乌战争打到现在，如果没有中国在背后提供大规模的援助，普京这个仗早就已经打不下去了。所以西方可以说对俄乌战争的这个判断也是有重大失误的。他们完全忽略了中国在这个俄乌战争中扮演的这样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或者说是关键性的这样的一个角色。还有一点，以色列这场战争实际上跟中国也有很大的关系。尤其是
哈马斯，哈马斯的地道，哈马斯的武器，都是跟中国有很大的关系的。即使是现在的在黎巴嫩的，这个真主党的这个事情背后啊，也有很重要的中国的因素。我们都知道，黎巴嫩的维和部队，中国啊是在这个中间呢扮演了非常重要的角色。而当初的维和部队啊，仅仅只有几千人，而联合国当时出台这个维和决议的时候，是帮助黎巴嫩来收缴真主党的武装，也就是呢，在黎巴嫩只允许呢有黎巴嫩的正规的国家武装，不再有其他的武装。但是我们看到，现在联合国驻黎巴嫩的维和部队人员是急剧的膨胀，经费是无限的在扩大。与此同时真主党的实力也是在急剧的在扩大。这就说明联合国主导的在黎巴嫩的维和不仅没有发挥维和的作用，反而是武装了，或者是壮大了现在的真主党这支恐怖组织，所以给以色列带来了极大的威胁。随着以色列这个对哈马斯的这样的打击，对真主党的这样的打击，中国在这个中间扮演的角色已经渐渐的显露出来。所以我们看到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习近平面对国际上的压力，面对国内的经济上的压力，他不得不表面上他做出一些让步，而这种让步那就是把这些问题或者一些造成的一些困境，就是现在国际社会和国内的很多的矛盾焦点都集中的指向了他个人，所以他必须要摆脱这种困境。所以说他就是给人的感觉，现在他把这个事情是推给了整个就是集体决策的，不是他一个人的问题。所以我们看到他表面上好像是有放权，或者是在经济方面有一些松动，或者是在开这个倒车的这个力度也发生了一个很大的一个转变。就是我之前跟大家提到过的，现在踩刹车的速度也非常之猛，所以说很多人一下适应不了，转不过弯来。但实际上重要的权利或者说主要的权利依然是高度的集中在习近平的手上。任何其他的现在关于总书记的传言，关于总理的传言，这些东西都是一种障眼法。也就是习近平为了摆脱国际社会或者是国内的方方面面对他构成的一些压力，所以说让身边的这些人来共同分担这种压力，减缓国际社会对他的猛烈的抨击。所以他现在这一步给人的感觉是走的做出这样的选择是走的比较轻松，而且现在从各方面的信息来看，他已经达到了他的目的。而实际上整个的权力结构、权力架构完全的都是掌握在习近平的手上。所以他现在非常清楚，因为面临美国的大选，必须跟美国这个时候要伸出一个橄榄枝，不管怎么样，还是要继续跟美国做伙伴做朋友。我们看到习近平在10月15号，也就是星期二，在给美中关系全国委员会这个2024年度颁奖晚宴致获奖的中他表示，中美各自的成功是彼此的机遇，应当成为对方发展的助力，而不是肘力。
他表示中国愿意同美国做朋友、做伙伴，还说中美关系是世界上最重要的双边关系之一，攸关人民的福祉或人类前途的命运。外交部也在当天发布的简讯中援引了习近平的话，说中方始终按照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的原则处理中美关系，始终认为中美各自的成功是彼此的机遇，两国应该成为对方发展的助力，而不是肘力。习近平在这封信中还重申了一点什么东西呢？中国对开放的承诺，强调中国将加大制度性的开放力度，持续的建设一流的营商环境。所以认为跟中国跟美国做伙伴做朋友，这不仅造福两国，也能够惠及世界。当然，习近平过去在任期间多次重复过类似的这些话。每当他在国内面临着压力的时候，或者是在党内面临各种各样阻力的时候，或者在国际上面临了某种孤立的时候，他就会站出来，反复的说愿意跟美国交朋友。但实际上，他是在给美国的朝野灌这个迷魂汤。大家可能还记得，去年11月15号，旧金山当时亚太经合组织的论坛那个期间，习近平呢也是在出席这个美中关系协会的这样的一个欢迎宴会上，他也是发出了类似的声音，说中国希望这个吸引更多的外资。他在半个多小时的致辞中反复的说到，中国愿意同美国做伙伴、做朋友。他说我们处理中美关系根本遵循的就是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这样的话，很多人可能都忘了，在疫情期间，在那个战狼外交可以说是如火如荼的那个期间，当时的外交部他们说出来的可不是这么动听的悦耳的这样的话语。所以现在习近平说这样的话，美国的朝野是不是真正的听得进去，那是要打很大一个问号的。我们看到习近平在这个之前参加了中国对外友好协会成立70周年的纪念活动，他也是发表了一番讲话。这次呢，来参加的外国政要有人呢可以说是寥寥无几，数得上的也只有尼日利亚的前总统、爱尔兰的前总理、保加利亚的前总统。不论是欧美等西方发达国家，还是发展中国家，都在实际上跟中共渐行渐远。这是中共现在在国际舞台上一个非常真实的这样的一个处境。因为中共长期的在国际上它实际上是是非不分、颠倒黑白，对他国的渗透，对本国人民的残忍，尤其是这几年俄乌战争中对俄罗斯的力挺，对国际社会公认的恐怖组织哈马斯的支持，都让国际社会看到了中共对这个整个世界的实实在在的威胁。不论是美欧等等西方发达国家，还是发展中的国家，也不论是政府，还是企业，还是很多的政客，实际上都在跟中共保持距离，或者是渐行渐远。就连过去被中共金钱收买的那些所谓的老朋友，也现在跟中共在若即若离。你放眼这个世界，现在中共真正的老朋友可以说是寥寥无几了。即使是
中俄关系、中朝关系，包括跟伊朗的关系，很大程度上也都是相互在利用。所以习近平在对外友协的这个会议上他谈到了什么东西呢？他说这个中国共产党是为人民服务的党，中国政府是人民的政府，中国的外交是人民的外交。这在10年或20年前的同样的场合，无论是胡锦涛还是习近平都没有说过这样的话。美国现在已经一改过去以往将中共、中国中国人民这种一概用中国统称的这个做法，开始清晰的分别出来，分别为中共、中国、中国人民，已经有不同了。即中共不等于中国，中共不等于中国人民。西方一些国家现在也在开始追随美国，将中共跟中国、中国人民区分开来。随之而来的是，西方国家的一些政府、媒体、学界，都已经慢慢的，已经来接受了这样的一个表述，也就是区分中共跟中国、中国人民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关系。这样的区分也是在告诉一致被中共洗脑的中国人民，即使美国对世界构成威胁或挑战的不是中国人，而是邪恶的中共，不与普世价值拥抱，不给同样热爱自由的中国人自主权的，正是与这个世界背道而驰的中共。因此中国民众自己区分党或国人民也是至关重要的。当然这样的区分让中共实际上是非常之愤怒的。所以第一次习近平在对外友协的这个会议上他是特别的强调告诉这些外宾，所谓的中共是为人民服务的，是人民的政府，是人民的外交，那就是继续的来混淆中共、中国或中国人民。当然了，现在究竟有多少中国人是清醒的，那是我们现在也没有办法来做出这样的统计。只是说习近平他现在的这个中共，他意识到国际社会这样的区分对中共走向国际那是非常之不利的。在这次的会见中习近平还是没有忘记他的人类命运共同体参加的这些所谓的外国的前政要，也都是按照中共所需大家的赞美这个习近平所提的人类命运共同体或一带一路的倡议。但是这些外国人应该都是心知肚明，如果中共的人类共同体在全世界实现的话，这个世界可以说就会彻底的完蛋。要知道，人类命运共同体不仅仅是中共这个党文化的用词，而且还与共产党宣扬的社会大同，全世界将会成为所谓的共产主义社会的论调是一脉相承的。而中共鼓吹的人类命运共同体，就是企图在全球建立像中共一样的专制集权社会。好在国际社会现在的认知越来越清晰，这样的一种提法在国际上现在也没有太多的受到追捧。中共也就是只是在国内自娱自乐，但是这种自娱自乐我觉得他就是来骗骗自己。我们知道，过去长达1个世纪以来，美国的学界或政界都是严重的误判了中国的。我们还记得当年的左派记者斯诺，曾经多次受到美国当时的总统罗斯福的召见，杜鲁门最终放弃了蒋介石的中华民国。所以基辛格从1971年就展开了对中国的
破冰之旅，美国的学界或政界对中国产生了非常不切实际的幻想，以为一个经济繁荣的中国就会融入到世界文明的大家庭，就会尊重自二战以来美国所主导的国际秩序和地缘政治格局，尤其是美国的商界、华尔街的这些大佬，数十年来把中共视为一棵摇钱树，对于这个中国的市场，只是呢，到了上一届的美国的这个总统新的总统执政的时期，对中国的认知才发生了一系列的改变。我记得华裔学者余茂春应该是首次提出区分中共跟中国人民的概念的这样的一个学者，而且呢，他受到了华府的重视。余茂春2017年由美国海军学院进入到国务院智库，受到了时任国务卿蓬佩奥的赏识，成为国务院中国问题首席顾问。区分中共和中国人民这个概念提出后，美国当时的国务卿蓬佩奥在2019年的一次演讲中正式提出来。在2020年的7月23号，蓬佩奥在尼克松纪念图书馆发表中国政策的演说时，提到要和中国人民交流。他说，我们还必须和中国人民进行接触，并赋予他们力量。他们是充满活力、热爱自由的人民，与中国共产党完全不同。中共对中国人民诚实意见的恐惧胜于任何的敌人。当然，对于蓬佩奥当时的番话，中国当时的外交部长王毅是非常愤怒的。他当时回应说污蔑了与中国人民血肉相连的执政党。2020年9月3号，习近平在北京人民大会堂当时举行抗战75周年的座谈会上，也专门的提到了这个话题，说有人将中共和中国人民割裂开来，对立起来，中国人民绝不答应。是不是这不是自话自说吗？但是我们看到，到了拜登的时期，美国的总统国家安全委员会的中国事务主任窦如松对中国的解读又更加的清晰。窦如松在长期的博弈中国取代美国的大战略这样的一本书中，他指出，美中之间是零和游戏，中国想要竞争谁将领导亚洲或全球的秩序，而美国应该以超限战的策略，以其人之道还其人之身。窦如松揭示了冷战结束以来，从邓小平的韬光养晦到习近平的百年未有之大变局，他认为是一脉相承的。30多年来中国一直是在削弱美国的实力，自主发展，取代美国在亚洲或全球的领导地位的大战略。窦如松排除了单边的妥协、讨价还价、容纳或安抚中国的战略，以及通过和平演变或政权的更替改变中国的战略。在对这两种战略进行评估后，他发现面临着巨大的障碍，难以成功。窦如松认为，最符合逻辑的剩余选项就是竞争战略。窦如松把中国的大战略分了3个阶段，即从1989年到2008年，始于1989年的天安门事件，1990年美国波斯湾战争和1991年苏联解体。苏联垮台并不是冷战的结束，而是冷战的延续。冷战的主角由苏联变成了中国，一个比苏联人口更多、实力更强、
影响更大的新帝国，已经取代美国视为首要的战略。美国很快替代了苏联，成为中国首要的安全问题，从而产生了一个新的大战略，一场取代美国实力长达30年的这样的一个演变的过程。第二个阶段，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后，中国启动了第二次取代美国的战略，直到2016年结束，其目的是寻求在亚洲建立中国的区域霸权的基础。那场金融危机让中国看到了美国这个实力在减退，使中国更大胆的推进更加有攻击力的政策。到了2016年，在英国脱欧和川普当选之后，习近平百年未见之大变局的口号喊得更响，中国启动了第3次取代美国的战略。这次是在世界范围内扩大并且削弱美国会建设中国自身的这样的一种力量，以取代美国作为世界领袖的地位。也就是说美国的两党现在对中国的认知，对中共的认知已经越来越趋于一致，任何的勾兑妥协都将受到审视或者是抨击。尽管中国现阶段呼吁中美之间不能脱钩，还要继续的做伙伴做朋友，并且呢想通过更多的民间外交修复战略伙伴关系，但是很显然中美关系的春天已经过去了，基辛格留下的政治遗产已经随着基辛格的离去已经不再重来。中美必将迎来一个不同于过去50年的新时代，也将重新奠定整个世界地缘政治发展的这样的一个新的格局。好，今天这个话题就跟大家聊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